各位网友，来聊聊中国的治安问题吧。说实在，中共隐藏的太好了，实际上中国的犯罪率相当高。外界以为当今中国的犯罪率很低，我也以为是这样，但是我们都被蒙蔽了。在20年前吧，2000年左右，当时的深圳到处都有抢劫案，手上拿着袋子，摩托车经过就抢走了。当然，近10年在习近平执政之下，表面上是变好了，但相较日本、香港、台湾，中国还差得远。现在中国经济非常萧条，民怨正在大量累积，仇恨、暴力、无奈、戾气、发泄这类的负面词非常多。中国人被高度管控，无法有组织的与政府相抗衡，对抗不公的制度。所有的组织，包括共产党在内，全部被习近平按住，谁要搞事就直接把你掐死。而且不止如此，习近平要分散所有人，把组织原子化，让大家无法聚拢起来。人民有情绪无法发泄，没有办法系统性的做出反抗，结果就是大家都在生活上各个小地方到处发泄自己的愤怒和不快，结果受害的还是自己人。最近有件事在网上大量被转发，3月10日凌晨，有辆黑色房车想撞进中南海，在新华门这扇门后面有一面墙，上面有一排中共的招牌名句为人民服务。如果司机是针对这几个字要去冲撞这面墙，这个权力核心，那将会是非常严重的。结果这个司机没有成功，他在新华门前遭遇路障阻挡，被公安武警拖下车，传出被电击枪电晕，最后被架起来抬走。这段影片来自推特，李老师不是你老师分享出来的。车子冲过去，结果被门挡阻挡，他根本进不去。视障人权律师陈光诚表示，北京现在草木皆兵，5步一岗10步一哨，一位英勇的民众驾车企图冲进中南海，结果被公安保安从中南海抬出去。现在敢于反抗的人越来越多，但他们缺乏有组织、有战略的对抗方式。中共对任何组织都采取措施，用各种方式迫害。以前江泽民时代还有 NGO， 现在完全没有，根本不准搞这种东西。在习近平治下，全部都要用官方领导的模式。习近平要把所有组织都变成散沙，让所有人无法团结，全部听令于党中央，听令于国家。中共透过网络控制，在集权之下草菅人命，招致人神共怒。但是我不认为中共会被人民推翻，况且中南海出事也不奇怪，奇怪的是这段影片为何可以被传到网上，而且还可以被传送到外网，这才是大家要探讨的。还有一件事，在两会召开记者招待会时，有一位身着灰衣的女士想要冲上台，结果被一旁的保安压制。一般要进入记者会，必须要有邀请卡，但这位女士有没有取得邀请卡呢？这是发改委、财政部长、商务部长联合召开的记者会。第一排全是重要的记者，这个人坐在前方，他突然冲了出去，结果被拦下。以上这2段片段已经被官媒删走，不准在墙内出现。现在的恶性事件有多少呢？我们一件一件来看，真的不少啊。首先是佳兆业，因为佳兆业破产，烂尾楼的业主都想跳楼。中国有多少烂尾楼呢？不完整统计，至少有2000万户。接着是发生在山东临沂，交通警在查网约车的时候，有辆白色轿车突然冲向交通警，他撞飞交警之后逃离现场。然后是东庆，也是房地产问题，有市民因为房产问题在办公楼前下跪求见市长。其中一名参与维权的男子大声说：“这不是人民的国吗？还让不让老百姓活呢？真的很夸张，东庆市长都如此牛逼的吗？见一面都这么难。”有中国人说，下跪这件事凸显中国人的奴性。其实不是，跪在这里的画面是要凸显对方的不合理，这样的画面更冲击。还有一件事传了很多天，江苏省张家港市政府大厅发生爆炸事件，有人拿炸弹去炸市政府大楼，炸的人留了字条要求严惩贪官。这个人有署名，他叫袁建红，他要求政府归还他工厂、房屋，撤除对他的不平等待遇。这个袁建红是什么人？他是一家电脑数值控制公司的法人代表，地方说他违规欠债，结果直接吞了他的工厂、房屋等。但他不怕，他留言告诉政府，这里是我炸的，网上一片叫好，每个人都说他是英雄。再来看看中共这些官员的行为态度是怎样。事发于山东青岛，一间北海宾馆违规霸占土地，在上面修建停车场，结果堵住一条路，造成市民出入不便。这条路是当地居民去医院和学校的必经之路，结果有个佩戴着党徽的领导很嚣张，他一出来就指着来维权的市民叫嚣说：“我告诉你，如果是10年前，我就这样把你们埋了都没人知道。”现在习近平倡导文明，难道习近平当权之前，也就是10年之前，竟然有领导敢把人活埋？这种态度当场引起公愤。然后是佛山，市政府在这里封路，要强迫人民迁移，结果城管、执法联合起来殴打当地村民，结果村民王某开车撞向执法人员，撞倒了6个施工人员和执法人员。片中有人大喊：“好啊，该死！”
而且他是连环撞，撞了人再退回，之后再撞。接着是信访局，首先大家要了解信访局，在这里上班的公务员众多，但你以为他会帮你解决问题吗？错了，他是要解决你。信访不但没有用，还会造成自己被人打压。港澳台的人不明白什么叫信访局，在古代，如果受到不公平的待遇，人民可以去北京找上一级的官员来评评理。但这套制度到中共手里，基本上就是专做坏事的机构工具。人民去信访，你猜他们会怎么做呢？他们把问题丢回给地方官，结果你上提的问题他们根本无权管理，最后就变成猫捉老鼠。下级官员监视曾经上访的人，阻止他们去信访。如果说不听，就是先带去看守所关几天；如果再继续冲撞上级，就直接送去精神病院。所以中国的这套制度为共产党创造了无数的灰色监狱。民间存在大量受到不公待遇的人，他们以为只要上级领导批示就可以解决，结果问题还是回到基层，无限轮回之后，最终杳无音讯。而且他们软处理的口径总是如此，他们会告诉你，你不明白这个情况，目前是没有办法执行的。每次都这样说，所以都无疾而终。朱元璋怎么处理上访？他说可以去告官员，一旦人民对官员提出告诉，国家马上会给提告的人特权，按照3级官员待遇，配车配餐送你上北京。不止这样，朱元璋会亲自听你说明，而且他禁止官员阻拦，否则就杀你全家。结果很多人就假装要告官员，搞到国家乱七八糟。建文帝因此直接废除这个制度。现在中共大概也搞不定了，每天都有几百人前来上访，人山人海，而且他们都拿着资料，甚至告诉你是根据哪条法律。总之，国家错误执法，每个人都有证据说国家是不对的。但你就是坚持不听，3000个人民代表在人民大会堂开会，几公里之外的国家信访局每天都黑压压一片来上访的人。根据人权组织自由之家统计，有几件事凸显出中国人权的严重性。第一，劳工抗议活动暴增，地方政府没钱，根本发不出工资。截至2023年第4季，中国有777宗劳工抗议，但在前1年只有245宗，数量升了3倍。今年1月，总共发生183宗劳工抗议事件，因为债务情况正在恶化。中国各地不断发生劳工冲突，政府工程收不到钱，民企向外走资，房企销售惨淡，这些人当然收不到钱。第二，村干部到处欺负人民，他们到处霸占人民的地，应该要派发的福利不派发，甚至偷卖别人的地。第三，恶劣拆迁。其实不止这些问题，前年已经爆发的挤兑还在持续，银行存款被消失，甚至钱提不出来。这些事习近平无力解决，所以他只能躲在权力的背后，继续说责任不在我方，反正就是告诉大家，你们自己看着办吧。